我是老大夫陈志清。在疫情期间，大家会担心自己有没有被新冠病毒感染。一旦有了鼻塞、咳嗽和发烧的症状，更加会惊慌失措。每年4、5月间是感冒的好发季节。感冒时，除了鼻塞、流鼻涕外，还可能会有头痛、发烧和咳嗽的症状。因为人体对引起感冒的细菌和病毒可以很快地产生抵抗力，大部分人不需要任何治疗，症状会在几天内减轻，1个星期左右就自愈了。最近天气转暖，是各种植物的开花季节，也是引发鼻敏感的高峰期。有些人受花粉、尘埃或者空气中其他的化学物质刺激后，会产生鼻塞、流鼻涕、打喷嚏，甚至咳嗽等过敏反应。一般情况下，吃一些抗敏感药，症状就会很快消失。如果受到新冠病毒感染，那么病情变化就会更复杂些，特别是身体感到疲倦、呼吸困难、胸部有很大的压迫感。想要得到确诊，就必须经过病毒检测。不管是什么原因引起这些症状，以下3件事必须要做到。第一，尽量少出门，如果必须出门，一定要戴口罩。回来后要洗手、洗澡。第二，多喝水，多休息，使身体的免疫力尽快恢复。第三，及时向家庭医生咨询，得到最好的治疗方法。下面为您介绍3个穴位，经过自我按摩可以减轻症状：迎香穴、合谷穴和列缺穴。从中医角度看来，迎香穴可以控制鼻塞、流鼻涕、打喷嚏等症状。它在鼻翼两侧的法令纹上，可以用食指按在穴位上做轻轻的揉压。下一个是合谷穴，用来提高免疫功能。合谷穴在拇指和食指中间，把2个手指并在一起，中间最高的点就是它了。可以用另一手的拇指进行按压。最后一个是列缺穴，有很好的止咳作用。它在手的拇指侧，骨头的后边，可以用2手的虎口合在一起，用食指点到的地方就是它了。迎香穴、合谷穴和列缺穴这3个穴位，你可以每天做2次，每次2、3分钟，减轻症状，也可以帮你提高体质。今后我会陆续发表新的视频，介绍卫生保健、预防疾病的常识。祝您健康平安，我们下次再会。